HQ157 女性，年龄大约六七岁。致死原因是被尖锐的铁器插入头骨，引起脑挫伤死亡。死亡时间大约十日前。case 已经 close 咗噶啦，仲揾我做咩？我有啲嘢想同你讲，都唔系一定要揾我噶。阿 Sir， 系你负责呢件案嘅，我唔揾你揾边个啊？好啦，有咩事你讲。阿 Sir， 佢哋都唔信我，我怀疑真系俾人落咗降头。咩话？你叫我嚟又系同我讲翻啲咁嘅嘢？唔系啊 ，Sir， 你听我讲，三个月前。我跟一个旅行团，The solemn photo. Mine. Yeah. Yeah. 马杀鸡啊！系高级嘢嚟噃，俾钱佢都唔要啊！要出下噱头至得啦。
你听我讲啊，大概在两个礼拜之前，我记得那晚好像是旧历的八月十五。想我点帮你？我想清楚知道是哪一种力量驱使我这样做。
江，就要在烈焰之夜去找一个死了没几年的淫妇尸体，拿他的尸油。死最亲的人，因此他会受惩罚，身体腐烂，痛苦死亡。我不知道你是谁。阿弟。嗯。神妹话佢法力不足，唔可以解呢两种降头，亦唔知道系边个降头师落嘅降头。同时帮你朋友解降嘅时候，对方一定有感觉。如果佢夹硬做呢件事，佢自己会有生命危险。佢话如果一定要解降，咁就要去距离呢度100公里好远嘅地方，有一道系叫做吞他里的地方，那里有一个高僧是叫做温马大莫，他说你找他大概可以帮你。合制合制。摸高一丈，胜负的问题不可预测。啊，大师，你是中国人吗？啊，我是潮州人，好几代以前移居到泰国来的。王先生，大师行不？要不要试下呢？嗯，即管试啊。谢谢你啊。好，那就麻烦你交那受害人的姓名、生辰八字给我，3天以后会有结果。到时你们来找我。阿呆。降头师落死降，是将受害人的相用棺材钉钉住他的穴道。要解降呢，就一定要法力高强的人起到他的钉，然后才可以解到降。降头师分12种，他们分别属于12种邪恶的动物，有蛇啦、蝙蝠啦、鲸鱼啦等等。如果想查出被落降的人是被哪种降头师落降的，那就一定要将他的姓名、生辰八字写一张纸道，很虔诚地向佛祖祷告。祷告完就将那张纸烧成灰，压碎佢，再加啲连座圣水落去，搅匀之后呢，就倒落12种降头师嘅原版度。咁佢属于边一种降头师，咁嗰个范围就会变成紫色噶啦。
知道咗边一种降头丝之后，就可以着手去解降。而家呢个降头丝呢，系属于蝙蝠。王先生，对方法力高强，我需要进入佛堂打坐七天，增加法力，才能够决定是否跟他再斗过。这里有一块我佛莲座金叶，你交给被落了降头的人，时刻带着，即可避免情况恶化，暂时可保平安。七天以后你们再来找我。Maksu, Hong Kong ada orang Wong Kamsan datang cari saya. Sekarang bagaimana? Hong Kong, jadi Hong Kong, apa dia? Wong Kamsan, berjadi sampel 1946 Hong Kong.Hong Kong dia, mana? Orang jahat, isti mati. Siapa juga tidak boleh. Berapa duit saya kasih? Oh, Hong Jerawi, Hong Kong Jerawi, Hong Kong, Inspector Wong, alright, Andrew Jerawi.Aku rea hombati. Si. Oh, di Hong Kong. Thank you.
大摩大师，你怎么来了香港？黄先生，你为什么七天之后不来找我？因为我要紧要事赶回香港。嗯，那麻烦你把那连坐金叶还给我好吗？好好。 Mary， 你我三袋度攞块金叶出来。大师，你来香港干什么？我知道降头师已经来了香港，现在不是你我的事，是我跟降头师的事，是正跟邪的生死决斗。